不前为何这小天哟，诉我兄心对我叫你来叫你哟，亲家与定爱到底，不亲家这件事情我一定要答应。不对，你一定要答应，啊若是无哦，我嘛无面通好见人，我著规气死哦！你看，你著不好啦。哎呦，啊你老大人，你老老板，你大汉都唔知，啊你硬要翘落去，啊就看我到底吼，是啥我都拄着。做啥个啊？啊，死囡仔哩！你莫一口乌含字啊！啊，好，你是啊真过分嘞！你少爷吼唔肯答应，你无替我讲好话，甲我安尼踮咧伊面头前占山，意思计莫传就对啦。啊，无过去哦，留你拖啦。